各位头条网友们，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有点评论，讲讲有深度的观点。今天我要跟大家说的主题呢，是美国的拜登政府在去年8月宣布的7.5亿美元军售之后，这几天又宣布要对台湾做另外一笔1亿美元跟爱国者导弹有关的军售。不过最新的这笔军售却让大家发现其中好像有猫腻台湾是不是又在军售里面做了凯子呢？美国的国防安全合作局是在1月7号发了一个新闻稿，新闻稿的内容说美国国务院已经批准了对台湾一项价值1亿美元、为期5年的军售。那这笔军售预计会在通知美国国会的1个月之后生效。那至于军售的内容，新闻稿里面写了2个听起来很专业的名字一个是爱国者飞弹的工程勤务，还有一个是飞弹效能的检测，也就是鉴定跟测量的设备和服务。这个工程勤务还有检测计划说的应该是同一件事了就是说是为了维护跟改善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确保它的可靠性跟性能而做的服务。所以你听懂了吗？这个工程勤务跟检测计划到底是卖了什么给台湾呢？消息刚传出来的时候，很多人就认为大概是又卖了更多的爱国者导弹给台湾了吧？去年拜登卖的叫自行火炮，现在看起来导弹也要多卖一点。导弹本来就是美国人帮台湾规划的不对称战略或是刺猬战略的重要部分那所谓的卖导弹就不外是卖导弹的发射设备或是增加导弹的库存数量。结果后来发现这次这都没卖，这次军售没有卖产品，卖的只有服务。那到底什么是飞弹工程勤务呢？大家才知道，这个勤务指的可能是一个资料库。这个资料库是美国把全球15个使用爱国者导弹的国家或地区，它的试射或实战的资料都汇整起来，这样就可以让未来导弹发射的时候参数的计算更加精准。说简单一点，你买了它的导弹硬件，但是这个导弹硬件如果没有联网如果不上它的网络的话，精准度是不好的，所以你还得买它的联网服务，那它的资料库要另外算钱的。那如果是卖的导弹的话1亿美元绝对是打发不了的。不过如果卖的是服务1亿美元好像有点贵那所以台湾的联合报就传出了一个独家的消息，帮大家解答了这1亿美金背后到底是什么猫腻。据说这笔钱呢，是负责爱国者导弹的军火商叫雷神公司要求的一笔飞弹系统技术协助顾问费。美国人是很会做生意的，卖了导弹给你技术协助或是效能的检测还要另外收费，而且这个费用不是帮你培养你的技术人员是要花钱请美国人美国顾问到台湾来。雷神公司派来住在台湾的技术顾问呢，除了本身要求高薪，而且大部分不是自己一个人来台湾，是把全家都带过来，然后据说这个全家人的费用都要由台湾来出那所以传出来的消息是说，雷神公司在2020年的时候就把一笔高达1亿美金的费用然后给台湾看那台湾的空军看到这个账单之后呢，他吓了一跳，这么贵的费用他就不愿意付，所以就要求美国雷神公司你费用要降低一点你要调降顾问的人数。但是呢，雷神公司是断然拒绝了，台军也就很硬，就决定不买单了。不过美国是你说不付就可以不付的吗？你以为你是以客为尊的消费者吗？雷神公司一再要钱要不到，就去向美国投诉美军投诉，而且后来让美国在台协会都跑来跟蔡英文反映，最后雷神公司就生气了，使出杀手锏，取消了台湾爱国者导弹使用者的资格，不让台湾参加使用者的年会，还说未来连爱国者导弹的例行软硬件升级都不帮你做了那后来据说是去年2月的时候，台湾新任的防务部门主管邱国正上任，在美方的持续压力底下，
台军只好同意付钱了。这就是现在这个总价1亿美金啊，要5年支付的爱国者飞弹工程勤务案，这才换回了台湾爱国者使用者的资格，然后还可以让这个顾问到台湾来执行必要的升级。所以听起来是军售，其实台湾没有买到什么武器跟弹药，买的就是售后服务。这笔钱就是用来养美国顾问，还有美国顾问全家人的啊！如果你不付，我就把你从爱国者俱乐部里面踢出去。你想参加我们这个俱乐部啊，这些所有必要的花费是你能啰嗦的吗？这个就叫保护费，台湾就只能吞下去了。那被强迫要帮顾问还有顾问的家人买单台湾这边付了钱嘴上还不能抱怨，不但不能抱怨，还要表示感谢。台湾的外事部门就出来说，对美国的军售表示高度欢迎，而且感谢美国政府持续落实台湾关系法，还有6项保证对台湾的安全承诺。连代表台军的防务部门也跑出来说什么呢？说对美国持续协助台湾维持足够的自我防卫能力来维持区域的稳定，表达诚挚的感谢。那蔡英文办公室的发言人也出来说谢谢，好像台湾这边是担心，如果你感谢的不够积极、不够热烈，美国爸爸会生气。雷神如果发怒要来捶一捶台湾，那可就麻烦了。另外传出来的消息是这样的事情还不止一桩爱国者导弹负责管辖的是台湾的空军，台湾的陆军也遇到同样的情况。台湾的陆军向美国采购了阿帕奇直升机，叫做天鹰专案，据说去年就应该交付完成结案了，但是美方却不还给台湾这个标案预付的结余款项，美国就要求把这个剩下来的钱直接除值转到驻台技术顾问的费用上。台湾不肯，想拿回来，但是一直拿不回来，也一直结不了案。你看台湾买了这么多武器，几千亿的台币都丢进去了，已经是很沉重负担了但是这些东西真正贵的是保修台湾很多人喜欢买奔驰跟宝马，就经常被劝阻，你现在虽然买得起车子，后续的保修才会要你的命。台湾买了这些武器，也等于买了对美国无止无尽的依赖。美国的军火商那些高薪顾问还有他们的家人吃香喝辣，台湾却背债背得痛苦不堪。而且爱国者导弹买来买去，一下买硬件，一下买软件服务，最后台湾现有的爱国者2加上爱国者3如果加起来计算的话，大概有400多枚那台湾跟美国买来的爱国者导弹呢，一共布置了9个连过去是用来防守北中南3个都会区。你付了这么多钱给了美国的军火商，付了这么多未来无止无尽的服务费用，你真的买到了台湾的安全吗？恐怕大家心里都知道，这还要打一个很大的问号。好了，今天我们就说到这里。如果各位朋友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还要请大家点赞分享，而且继续关注我的有点评论，讲有深度的观点。我们下次见。